真多，试看看。有一点点芭乐的味道，甜味是有了，还不错了。今年算是有樱桃的风味了，不错。既然好吃，那就采吧。鸟还是吃掉蛮多的，这个不好。鸟动了一下，这个也是。我们这里，我觉得鸟吃的感觉，我还蛮喜欢的。我们种了很多这一种鸟会吃的果实。就采这些啦，够吃就好了，不要跟鸟争食物。每样都给它采满吃满，哇，那就糟了，肚子应该是会承受不了。今年这个黄金果，不错哦，很大。好吃，比这个好吃。不过话不能这样说了，这个风味还是不一样。还是有它的趣味，不错。